妈，你知道今天是啥日子吗？不知道。今天是你生日呢，是不是忘了？平时都是我妈在家，然后我们都在各地上班。今天咱们在一块儿给妈过个生日。小满，今天姥姥生日，你不用表示了，你就乖一点，跟姥姥在这坐着玩，好不好？乖乖听话啊！剩下的就交给俺俩了啊。妈，你就看看小满就行。俺们准备菜。你整菜不要紧，但是我有个要求。啥要求？别整太多，因为我不想吃剩菜。哎呀，放心吧，就是菜的剂量我拿捏的刚刚好。那我就放心了，今天我就不做饭了，给你打下手啊。这哪回不是我长厨啊？真是。来，我看看，转过来，家庭主妇。张大厨一看就不怎么经常做饭呀。怎么的？油烟机打开呀。没到那步了，先热油呢。啊。真是的，不要自己打手。这看起来荤素搭配，真不错呀你。必须的。第一个菜又是拿手菜呀。别菜拿不出手了，主要是我博哥爱吃这个菜，也爱做这个菜。那锅盖可以放下了，没事儿。太棒了。大厨饭做怎么样了？还有一个菜了啊。那我先把小满的衣服洗了去。放俩一会儿我洗。不用嘛，这不过年的时候吃个饭的功夫，孩子衣服就脏了，换的老勤了，我又不想跟大人在一块儿混洗，每次都是忙完到半夜才能给他洗衣服。之前我老想给他买一个给他洗衣服的洗衣机了，选了好久都不知道选啥样的。这不我那生了二胎的朋友给我介绍了这台石头超水解迷你洗烘一体 MES Ultra。这么小能洗啥？你别看它这么小，一次能洗小满6、7件衣服呢。1.2千克的洗涤容量，0.5千克的烘干容量。而且石头他们家这款是使用了超水解慕斯洗2.0，可以把电解水、洗液和空气进行3重预混加压，出来的泡沫绵密的就像慕斯一样呢。再加上它用的是超水解加 UV 加高温加大蒸汽除菌，内部有一个3层电极片，把冷热水变成电解水，对衣服除菌、多维杀菌，全方位覆盖，对小朋友真是太友好了。像小满有时候吐奶，上面的奶渍都能清洗很干净。最让我安心的是，它还有母婴级的家电认证。自从有了它，洗小满的衣服真是省心省力省时间。洗完直接烘干，拿出来软软香香的，孩子穿着也舒服。这样再也不用担心小满衣服脏得快，洗得勤没有衣服穿了。媳妇儿，你真会挑啊！这以后再也不用给小满手洗衣服了呗？那必须的啊！而且它还很智能，直接用手机 APP 切换模式，这回更省心了。媳妇儿，那咱开饭吧，菜都好了。行，这是不是少点啥呀？哎呀，我办事你放心。是不是少他呀？哎呦我媳妇儿，你还是你想的周到啊！小满，你在这乖乖的啊，我们吃个饭。今天姥姥生日，你听话啊！你看看这蛋糕多好看，是不是啊？妈，快坐下，快坐下，快坐妈，快坐！妈生日快乐啊！完了那个，你这过生日我俩也没给你买礼物，完你别挑礼啊，菜给简单做了点，完了我俩给你准备了这个，你就收着。不用啊，不用，这不要啥你就拿着，不容易，不带撕巴的了啊！收着吧，收着吧，收着吧，也没给你买东西，辛苦了啊！可显着你了，我还有呢，我当亲闺女呢，我跟你说，我可不给我妈买东西了啊！买啥了？你看看，你还偷摸？哎，你卷我是不是？你不告诉我？看见了吗？鲜花配美人，我妈其实挺喜欢花的，但是我妈没有收到过花。这花也太好看了吧！赶紧，这不属于我，这属于我妈的。看她抱着，好看吗？好看。哎呀妈，这小满瞅呢，小满你看看，好看吗？啊，你长大以后也给姥姥买啊！来妈，整个鸡腿，这鸡腿老香了。看我妈高兴都合不拢嘴了，你看你真是。再来一个腿。不用。你瞅瞅咱们吃个饭的功夫，这衣服又给它整脏了。来吧，吃完饭了，该吃蛋糕了。嘿嘿，小满看蛋糕好不好看？好不好看？等你长大了也能吃。吃蛋糕了啊！来，从左切到右，健康又长寿；从南切到北，顺风又顺水。哎，生日快乐啊！给妈整一块。整一块。哎呀，哎，妈吃完这块就永远18岁啊！